下蹲膝盖下可能是你的髌骨出轨了，过多静蹲可能会造成关节压力。试试这2步：一、激活股内侧肌，两脚之间夹住一包纸巾，伸直停住1秒，做0到30度的屈伸吸，拉回髌骨，完成3到5组。2、找到大腿外1/2的位置，五指握拳，指节用力压住皮肤，上下推揉60秒，然后再去下蹲，看一看会不会好很多。如果大腿内侧发力找不到感觉，可以试试这款北健电刺激仪，只需要轻轻撕下，贴在大腿内侧，然后按一下开关，不同档位任你选择，然后再做大腿内侧的训练，看一看发力感会不会好很多。每天坚持训练，1周后等你变化。